看，证明想袂到，这边景社外竟然有这个真水的仙境啊！真水真水，咱来去看卖。哦，是当遐真水，啊，今日也4个外国你看。千秋情红不知言，小桥流水掩笑脸。强有你人家变，疑是桃源别有天。情上多么关注在，天花散彩花如开，小桥流水寸不落，归公归乡见如来。美景叫唤强勇气，稳重洞天归南里。祖国汉书文字，进退一心不怀疑。哥啊，兄弟打那无意间，四个英雄义成情。那个好奇平定境，一桥当枪为何情？五弟啊，三里之后定丹心，笔的嘴里定本因，早思晚明乱结真情，绿地白地该撮情，烟调不断做这梦，绿地现做也无红。打那高处分输讲，迄个高夫美景在咱河。对啊，若讲讲的拢总无毋对。虽然咱求机伫这个边境，但毋过咱拢毋知影城外有这座美景胜地，咱应该啊，都爱真情甲伊欣赏才对啊。对。迄边看水哪无看到呢？你来去，办啥是去？啥嘛？水金桥，你看，哈？水金桥？哎呀，这个所在敢袂用得来的？为什么呢？公兄突然间才想起来，这个水金桥乃是先王赐予茶楼王爷。了后，茶楼王爷过世，就是茶王现在伫咧京城，伫咧保甲。这个水金桥目前就是郡主伫咧居住的所在啊。郡主，就是茶王的小妹茶玉霜。那假是安尼，咱就赶紧转来去哦。紧行，是行就行嘛紧走。
随便走去要阮赛金桥。是的，小姐，阮拢是杨家将，在下就是四龙燕飞，这位就是我的六弟，还搁再迄位就是五弟甲八弟。郡主，阮兄弟出来打猎，路过此地，乱窜咱的宝院，若有失礼的所在，求郡主毋通见怪。杨公主，你甲阮王英是好朋友，来遮佚佗，这嘛是应该啊。哦，那安尼多谢郡主，阮兄弟就要过世咯。请。每一个人拢生做真缘投，今日家看，果然是名不虚传。拄则因迄四人其中，杨四郎已经娶妻啊，若伊八郎就是老莲宫的二子，人伊嘛甲八姑娘定亲啊，只有就是五郎甲六郎相依娶妻。看介意倒一个，咱会用去请曹王爷去天宝府提亲啊！我看吼，你一定是去介意着迄个杨六郎对。毋准你胡白讲。